哦，这乌鸦刚才差点掉我脑袋上，听见地上啪叽一声。哎，大家伙早喽！6月16号星期一，新的一周，刚刚跑完3公里，上1公里4分44。今天出来轻松跑短一点，跑10公里就回家。哦，昨天好累呀！昨天比赛的节目赶不及今天发，所以今天跟大家在正片之前，先可以说是一部分是复盘，另一部分谈谈感想。昨天比赛和上次那个5公里的感觉不太一样，更难了。一会儿咱们聊。如果让我简单总结一下昨天的3000米比赛，就是时隔将近30年，我又一次体会到了当年中考1000米的感觉，特别难。昨天可能是有一位选手没完赛，我不知道是完赛以后出的问题，还是最后1-2圈，就是在400米的跑道大概250米的地方，就是主看台正对侧，然后坐上轮椅了，所以我推走的。不是，这不年长，可能50多岁的样子。还到好还有。首先是客观条件，昨天的温湿度特别高。昨天当时我的手表测得的平均气温是31摄氏度，最高气温是34摄氏度。然后昨天一直暴晒了一天，到下午4点45我们起跑的时候，场地已经很热了。我当时的判断体感温度应该在35摄氏度。这就是丽丽教练在金哥博客里说的，那下午3点搞一个30多度的5000米，然后湿度66%，湿度倒是还可以，没有昨天早晨那么大的湿度。昨天早晨因为下了几天雨，湿度80%-90%，这是客观条件。主观条件是，其实昨天从维物的角度上来说，硬件水平还行。虽然在前天大家一起跑了一个15公里的4分配，但是对我来说，有30多个小时的休息时间还好。可能就是没有第一次那个5000米那么用心准备。那昨天早晨轻松跑了11公里，但是坦白说，昨天早上轻松跑的时候觉得比较累，也可能是因为昨天早上湿度太大了。但是昨天比赛之前，身体没有太明显的疲劳感，还可以。然后我们再说新的数据，就是这次我还是带了 HRM600 来测步速损失百分比。通过数据进一步证明了，现在钉鞋在场地赛的比赛中，已经几乎全面落后碳板鞋在路跑上了。有小伙伴也讨论说，那以前小时候看体育生们穿上钉鞋参加个学校的运动会什么的，觉得感觉飞起来一样。对的，因为那时候没有碳板鞋。我第一次穿钉鞋也是高中的运动会，那感觉真的就要飞起来了。因为你比较的是那个时候的普通运动鞋，在塑胶跑道上，对吧？肯定是不一样的。我把3次的数据贴在屏幕上。第一次是15公里的配速跑，3分56，那天的步速损失百分比2.11%。但是客观的说，那天我为了测这个数据，我想跑一个最好的状态，所以我在有意的，怎么说呢，也不能说控制，就是不那么的就不那么的像日常的轻松训练，就有点像比赛。虽然配速不慢，但是我的身体的那个运动的感觉是那么调整的。因为比赛的时候你会想尽办法让自己省力趋利避害，对不对？然后第二个就是上周3的不对，上周四我们的合练。
我的5公里、6公里都 PB 了。那天平均配速3分21，那天那个前3公里都是3分18秒多一点点，比昨天就慢一点点。昨天的平均配速是3分17秒，然后那天的步速损失百分比好像是2.4%。然后就是昨天的数据，详细数据会在比赛的节目里给大家发，就看步速损失百分比吧。我没记错的话，都已经2.9%了，这就是进一步证明了我总说那个感觉，就是现在在穿钉鞋、薄底鞋去跑步，就感觉每一步的落地和蹬身都是要100%靠自己。其实踏板鞋，我觉得带来的回弹是一方面，我觉得对我来说更能让我提速的体验是那种向前推进的感觉，就有点逼着你跟跑下坡似的那种感觉。当年刚穿上踏板鞋的时候，跑步都有点踉跄，都没法正常走路，就觉得要往前扑倒了。而场地赛钉鞋或者薄底鞋就没有这感觉。昨天在群里和小伙伴们讨论也是这么说的，就是钉鞋像我现在的能力，勉强可以穿一穿，按说应该再快再穿。你要是再慢一点的选手再穿钉鞋，影响会更大。那大元先生昨天比完赛还和我聊，他说他随便一个 Parkrun 的5公里的前3公里都要比昨天他跑这个3公里快得多，但是他没穿钉鞋，但是穿薄底鞋。这个比赛和国际田联的规则一模一样，20毫米以下，就是这样。你看我的话呢，基本上还是能跑出我的3公里的最好成绩的，就是能勉强快于路跑。但是我没有认真路跑过3公里。你看那天认真路跑了2次5公里，都超过了那次场地赛。我上一次场地赛5月初5000米 PB， 16分57还是多少？然后这个月跑了2次，一次是和朋友们一起跑5公里，16分51，就在这儿，还有2次180度的折返。然后上周四我的一个6公里的前5公里又 PB 了，16分44，也是同样的路线，2个180度的折返。所以现在我也可以说钉鞋没有普通的碳板路跑得快了。感受就是昨天那个3000米真的拼尽全力了，因为就像上次5000米之后我说的，像钉鞋这种感觉就是你比方说现在我们跑，我今天穿的是那个 Adidas 9，就没有碳板的鞋，我只要稍微一松劲儿我就慢下来了。你看这个特别可怕，这个尤其是在马拉松中，你全马拉松42公里你都得一直用力去往前跑，往后蹬身。但是我们现在穿的顶级的碳板鞋呢，在马拉松比赛中有一种感觉，虽然这感觉有点反直觉，就是我现在有一种体感，就是你想稍微偷一点懒的时候，想稍微缓一缓的时候，其实可以缓一缓，就是你少用同样的力量的时候，它的损失没有那么大，就它是个曲线。昨天第一圈跑完感觉就不好，就是那种呼吸到头的感觉。平常跑比赛不管是长的还是短的，都感觉还有1成的余量。昨天第一个400米我就感觉跟跑400米似的，但是我又有那好胜心。最后好像第2名是10分0几秒，
我是9分51秒33。我比赛之前的目标是希望能跑进9分45，因为我觉得我要是穿普通的鞋路跑，3分15跑3公里问题不大。但是昨天失败了，昨天太热了，就感觉喘不上气来，跑完以后都动不了了。昨天比赛穿的是内道的那个狠角色，这情绪价值拉满。虽然他们看不懂，昨天回家跟小伙伴聊，我说虽然他们看不懂，但是你有这个情绪加持在，到最后就顶不住也得顶住。裤子穿的是那个费比特的3.0 Pro， 哎，很不错，非常不错。然后昨天比赛开始前10分钟喝了一个麦盛的超能瓶，没有吃什么，但是其实昨天比赛那时候我都饿了，特别逗。我比完赛，然后去超市买完东西，回家上地铁，大概5点多钟，我的手表已经提醒我要晚安了。行吧，今天大家闲聊2句昨天的比赛，然后比赛的正片明天发，好吗？下周末还有一场，下周末在奈良。你看前面这件衣服，我想起来了，在奈良马拉松起终点那个体育场，也是这个系列的比赛。下周末是5000米，5000米就是早晨跑。然后下周末函馆马拉松，加油加油加油！6月16号星期一清晨7点12，晨跑结束，跑了10公里多一点，平均配速5分04。哦，这乌鸦刚才差点掉我脑袋上，听见地上啪叽一声。心率140多，哦，143好像是。今天真的累了，而且今天又热了，今天太阳晒。好像就1秒入夏，这儿天气改变，好像北京啊，就是春秋很短，1秒入夏，1秒入冬。下周的场地赛很有挑战，因为他们这边这种场地赛都是在主场地的副场，而且都是白天，就是没有遮阳，就一直暴晒。然后昨天跟家属说应该戴墨镜，家属说你哪见过场地赛戴墨镜的呀？我说人家场地赛不戴墨镜，像奥运会啊。什么冠军联赛呀，这些人家都是晚上，都是黄金时间，灯一照，然后天是黑的，那肯定是不戴墨镜的，很少有这种大下午这种3000这么跑的。我真的真心理解了，理解那天播客里李教练最后说那个下午3点30多度搞一个5000米的正式比赛的运动员的切身感受了。昨天到最后真的有那种。当年考那1000米的时候，那感觉太难了。到最后好像最大的心率冲到了187，而且这种187和马拉松那个不一样。你看我无锡到最后也180多，挺高的，但是真的不是一个感觉。或者谁扔了个电脑机箱，这还不错呢，小伙伴们，是吧？看，还有个吸尘器，这可能是。搬走了，就是不在这儿生活或者怎么着了，好干净啊！行吧，我回去。今天我们家来维修来施工，然后得忙一天。我早晨抓紧把节目剪完，然后下午再接着剪昨天比赛的，好吗？这块表的场地模式挺准的，跟高驰是一样准的，但是实话实说，体现出了它不换新的芯片的。弱点就刚才明显我感觉到了，就是它每次运动结束的时候，那个保存和载入的时间都比较长，就是确实是能体感感觉到有点长了。所以期待下一代能够换更高速的运算芯片吧，我估计该换了。行吧，那不跟大家多说了，大家记得锁定明天早晨比赛日的节目，好吗？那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，咱们明天再见。